巴以冲突不断扩大，数名美国人死亡，美军航母靠近以色列，是要准备下场动手吗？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严树军，欢迎收看严树军论评。今天我们论评的主题是冲突激化，数名美国人死亡，美航母靠近以色列，准备下场动手。巴勒斯坦和以色列新一轮冲突的三天后，局势正在以意想不到的进展迅速激化，甚至于美国的航母都出动了，正在驶向地中海靠近以色列。日前，据以色列救援组织称，以色列当地的一场音乐会突然遭到哈马斯的袭击，具体的伤亡数据不清楚，但现场至少搬走了260具尸体。有人问我怎么看，我认为战争是残酷的，260人死亡是一场实实在在的悲剧，自然谁也不希望发生。但从事实出发，这一场音乐会也十分讽刺。我仔细查阅了一下，发现这是一场和平音乐节，目的是用音乐来倡导和平。而且从消息来看，冲突波及面很广，目前已经有美国官员证实，在这三天的冲突里已经有数名美国公民死亡，还有一部分在以色列的美国人下落不明。对此，以色列驻美大使表示，下落不明的美国人很有可能被哈马斯抓住当俘虏了。如果事实真如以色列方面所说，这倒是给美国一个下场的好机会。而美国也确实开始行动了。在以色列宣布进入战争状态后，美国防长奥斯汀公开表示，美国将派遣军舰和战机前往地中海海域靠近以色列。而且奥斯汀还再一次表明了美国对以色列坚定不移的支持，决定向以色列提供更多的武器装备和弹药。与此同时，相关人士发现，美国福特号航母战斗群已经正在逼近地中海东部地区。如果美国只是为了平息冲突，应该不至于如此大张旗鼓把航母战斗群都派过来吧。所以在我看来，虽然美国目前还没有进行实质性的动作，但不排除在局势越发紧张之际，美国会以保护美国公民人身安全为由公然介入巴以冲突。毕竟这类事儿美国可没少干。总而言之，美国的军事行动很有可能使得本来就十分紧张的巴以局势更加陷入到大规模全面战争的边缘。但美国如果真要动手，真正关心的恐怕不是在以色列的美国人，而是奔着打压伊朗等中东反以势力来的。这个势力可不仅局限于哈马斯，只能说接下来美国在中东可有得忙了。好，本期的话题就论评到这里，我们下期见。